这一题呢，他只要业务姓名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去找出优良的业务员。然后呢，依照他题目的要求，题目要求是什么？90到91年成长是91减90之后呢，除以90。92年呢是92减91除以91。接下来呢，百分比列出少数点第二位，少数点第二位，有没有看到？而且有个百分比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有任何一个年度没有交易的话，不列入计算，这个是条件嘛，所以我们要做筛选。到时候我们把16名安静，到时候把16名叫出来，然后我们做筛选，自动筛选这个地方，只要这个地方要大于零啊，对不对？成长要大于零啊，是不是？那就做好啦。接下来呢，报表标题，接下来我们都会啦。等一下，我们找出16个之后，我再来做筛选，这样懂吗？所以呢，我现在做一个枢纽分析，先把相同把所有的业务姓名，不管它是哪个客户版号，把它全部加起来，所以我做一个枢纽分析就好了。所以同样的滑鼠放在62之0，做一个枢纽分析及图报表。刚刚呢是有一个客户版号，你看它一样是 A1 到 A30，对不对？按下一步，按版面配置，这题它只要一个业务姓名就好了。知道吗？而且呢，他告诉你哦，我们看一下，你们看到，他刚好也是按照业务姓名的顺序排序啊。他本来枢纽分析就是用递增的方式，你拉哪一个到那边去，拉哪一个到列，他就要按哪一个来做递增递减，知道吗？所以一样的，交易年放上面，因为他要88啊，他要90、91、92嘛，所以他等一下要做筛选，然后交易额放下面，按确定，一样是新的工作表，对不对？按完成。那这样这么做好了，做好了不要东西把它删除啊。交易年一样，按箭头8889取消，因为它要近3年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要不要这个东西？按右键，按什么？栏位设定做什么？不是栏位，表格设定。表格设定里面列总计跟栏总计要不要？应该不用，因为它现在只要个人的嘛，所以都不需要做总计啊，两个都给它打勾取消，就这样就好了。那你说做好之后直接？同样的哦，从 D20 框到 A4， 你也不要再重开一个啦，直接到25的地方直接贴上就好了，这地方直接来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边给它改成6只2只1，这样就 OK 了，这样懂吗？把它拉过来。那么做好之后，也不行你还是要把它做到其他地方，因为等一下我要做筛选，所以你还是把它贴到其他地方去好了。好，同样的，你贴在上面吗？6只，没有，我要做筛选了。6只。你贴最上面。我知道啦，其实我就是不想那么麻烦。6只3只。你这样比较轻松。这样6只2只2。口是心非的。好，把它放到这边来，对不对？好，直接贴上来，贴到这地方来，是不是？你要筛选，怎么可以放第三个？都可以的，放哪里，放哪一个都无所谓，因为到时候筛选就这里表头的地方筛选呢，都无所谓。你要贴。A3 A1 都可以贴上，贴上之后呢，好，那我做好之后就叫90年交易，对不对？90年交易，然后呢直接怎么样框过去啊，然后呢就叫90至91年成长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直接把它框过去就好了，框过去要改哦，90到91这个地方它会变成90到92哦，啊，变成91到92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我要做什么动作？等于什么？题目的要求啊，91跟90是怎么样？你知道它的方式，它有个括号，对不对？括号除以什么东西啊？括号里面是91减掉90除以90，这样就好啦。那做好之后它是负的，对不对？不管它是负还是正的，除那个是。数值没有说错了，百分比两位，是不是？就是-49.65嘛，按确定。接下来你就不用做了，直接拉过去，直接往下拉就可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会跟着跑啊，是不是？变成蓝色的地方是不是92？减掉绿色，然后再除以绿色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做好之后，往旁边一拉，再往下面一拉，啊，下面点一下，这样就做好啦，对不对？那做好之后，我就来做筛选，放在任何一个地方，按资料，按筛选，按自动筛选，这个地方制定，因为他说两年都要大于零啊，都要成长啊，对不对？
找出三个人来啦。然后嘞，志定，大于零，大于零哪来说大于等于零？他告诉你题目要求什么东西？接大于，有没有看到？意思就是说两年都要成长，所以是大于零，不是大于等于零，那好吗？OK， 按确定，所以还是这三笔啊，这三笔做好之后按什么？按页，按复制，直接贴到我说要贴哪里去？按 delete。什么按 delete？ 原始这个都不要动啊，按到贴哪里去？贴到算两下到 F18， 那么筛选做后之后，然后点 F 栏大设定大于零，可以找出三笔，5、13、17列。然后关键数据叫向大鹏，第一笔叫向大鹏，二零爸爸走了以后亲亲我，二零爸爸走了以后亲亲我，这谁想的啊？这你想的吗？来看这边喽，没有课本写的，来看一下，课本不是这样写的、啊，课本说什么？爸爸醉酒醉酒了酒酒醉了酒醉以后，我搞不清楚，反正这个二零爸爸是我自己想的。好，看一下啊，有没有第一笔叫向大鹏？我们看到向大鹏，二零爸爸走了以后亲亲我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那我们做好之后，有任何一个年度不要列入计算。他说，因为我们当初眼睛随便一瞥都会发现都有交易啊，所以我们刚刚根本就没有去筛选它了，你懂吗？好，复制它到贴到 A25。然后开始字中啊，三位一撇，接下来就是编修了。所以呢，复制 Ctrl C， 因为我们刚啊，你看我刚刚是贴到 A3 嘛，我刚刚是贴到 A3， 所以可以找出三笔是5037。那我贴到 A1 的话是4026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任何贴随便贴一个贴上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做好之后呢，记得双按反正就是最是栏宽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不要框线嘛。接下来，然后全部之中，对不对？全部之中，对不对？全部之中，然后要有什么？又要储存个格式，三位一撇，对不对？三位一撇只有这几个三位一撇而已啊。BDF 这个地方不能拿，按右键按什么？数值，小数点没有，对不对？好，打勾。那这样是不是做完了？这样还要交吗？不要，麻烦你们。今天我要这两笔分数哦。